大家好，我叫李梦，今天很荣幸参加这个大会，然后我分享呢其实是关于这个 Linux 整个的一个数据处理的一个实践。首先我介绍一下背景吧。我最开始的这个契机呢，就来源于这个线下的这个 Meetup 吧。然后当时觉得这个 Linux 这架构就是对于它很感兴趣，既可以推这个公司内部的一些这个架构的一个革新，也可以这个让自己，得到了很多这个知识。当时公司级别的一些架构呢，其实更多的是以偏向，比较基础的，因为它也是不断迭代而来的，很多都是迭代这个关于这个整个数据开发的整个 ETL 脚本去这儿迭代而来的，关于这个 BIM 和这个 Hive 元数据管理的整个的一个融合。然后它这个相当于，它有一些缺点，就是说它的入口比较单一，然后呢，它这个整个扩展的这个成本很大，然后元数据访问比较复杂，然后这个是当时的一个架构，整个基于这个下边的一些基础平台，然后基于这个引擎的一个 pipeline 的一个转换，然后因为不同的 runner 嘛。然后一些 Spark、Flink 不同的 runner 进行的一个转换，然后基于元数据，然后基于世界模型它里边，BIM 的它一个原有的支撑的这个整个规范，然后一些 Source、Sync，然后还有一些 Transform 等等这一些东西，然后当时形成的这个一套架构。然后后边呢，就这套架构就是慢慢的也像我刚才说的有些问题。然后这些问题呢，慢慢的去后边去进行了一些选型，然后它有的这个这些选型呢，有的这个偏向比较单一。你像第一个呢，其实它更多的提供了一些 RESTful，基于 Spark 的一些能力，然后还有这个 Zeppelin，然后它的一些这个交互式的一些能力，然后它这个底下呢，其实更多的提供了一些作业编排的能力，然后这个呢，更多的是这个关于 SQL 统一访问的一些能力。Linux 的背景呢，其实是微众银行，一些这种金融级别的一些这个中间件，也就是说它复合了很多这个上面所具有的一些能力，然后当时也是正值这个公司里边，想要去进行一些架构的一些革新，当时也是为了引进它，因为当时 Linux 也并没有上 Apache，当时我接入的时候还是0.9版本。然后后边呢，Linux 它提供了一些这个能力，关于这个公共服务能力，然后计算能力。然后关于它整个这个微服务治理能力，然后还有它一些丰富的组件，然后社区比较活跃度非常之高。然后它的一些这个场景，其实它提供整个社区级别提供了很多的这个组件，也就是说它提供了一些大数据基础级别的一些组件。然后，比如说 DSS，它是有这个数据集成的一个这个框架能力。然后 Linkis，它是其实是一个计算中间件。然后底下这个，然后关于这个脚本分析，然后 Dolphinscheduler，然后关于这个调度的一些能力，一个 change，然后关于那个整个数据交换的能力，Streamis 关于这个实时开发的一个能力。然后整个基于此提供了一些
上层的一些应用，比如说什么资产呀、模型啊等等，都是基于刚才说的一些这个基础能力。然后它其实就是完美的相当于把这个咱们所说的数据中台也好，大数据平台也好，整个这个一些这个连接给连接起来了。从左到右来说的话，就是一些数据采集，然后标准数仓连接业务，数据资产，然后它的数据服务统计数据出口连接起来了。基于这整个一条线，然后基于刚才咱所说的这个基础服务连接起来了。然后这个是 Linkis 架构。然后它这个整个呢，其实从上到下来看呢，其实第一开始像 entrance 它有一个这个提交阶段的一个入口，然后相当于把提交阶段的一个这个 job 的信息转发，然后还有这个计算任务类型，然后统一入口，然后它的一些转发到下一层 operator， 然后它里边其实是一些编排的能力，整个 job 解析编排执行能力。 Linkis Manager 它其实是一个计算治理能力的一个管理中枢，然后它里边提供了很多的一个东西，比如说统筹管理，然后一些 APP 那个 manager， 比如说它的一些这个统筹管理这个 ECM EngineConn manager， 然后一些 EngineConn， 然后申请啊、创建、切换、销毁、生命周期啊等等一些东西，然后这个label manager， 然后一些这个标签的管理，然后它一些多级组合呀等等吧，一些东西，然后还有一些这个 ECP plugin， 它提供了一些 EC 的这个生成命令的一个能力 resource， 关于这个资源的一些管理。然后到下一层呢，其实是这个 EngineConn manager 里边它有关于整个的一个引擎的生命周期管理，然后 EngineConn 其实就是引擎里边有一些 Hive 引擎啊、 Spark 引擎啊，然后 ES 等等一系列， Flink 等等一系列都是在里边基于规范进行实现的，然后最终穿透到大数据基础平台，比如说 Hadoop， 比如 CDH， 这些基础平台穿透到这里边，然后像左侧呢 Public 这个呢其实是公共服务的一些能力，它提供一些上下文服务啊、元数据，然后数据源管理，然后一些这个公共服务关于这个物料的一些东西。然后这整个是 Linkis 的一个对外的一个引擎的一个接入。你像左边呢 OLAP， 它其实是 Linkis Client 进行交互式访问，然后它提供了一些 entrance， 然后交互式，比如说我的脚本在线分析，然后提供了一些日志，然后脚本的一些状态的一些就是及时性的一个返回。然后中间呢 streaming 它其实是一个独立式的，也就是说我把任务给你了，你这个不用对我再进行一个交互式的一个传递信息，仅此而已。然后第三个呢 OLTP， 它其实是一个整个基于一个编程模型的一个资源的一个执行任务，它里边其实关于一些 ES JDBC 等等这样的一个类型。然后这个是 DSS 架构，这整个展示呢其实是 DSS 这个数据集成规范的这个架构。然后它里边其实最底层呢，其实这个是关于三方应用的这样的一个集成。然后上面呢其实是整个这个 DSS 这个所谓的 AppCon 三级规范这样的一个架构，比如说 SSO， 然后组织级别，然后呢这个执行级别，然后这样的一个东西。SSO 也就是说它基于它的一个 filter 提供了一些规范，无论是用户对接还是 cookie 对接啊，提供了这样的一个规范。然后这里边呢
组织级别呢其实是一个项目管理，然后角色管理等等这些东西，最终执行呢其实提供了一些这个关于项目里边包含任务节点的这样的一个执行规范，然后它统一其实都是 APCon 三级规范统一的，这个 APCon 提供了一个这个类似于插件似的，会把插件去加载到 Linkis 这公共服务里边。然后下边介绍呢，其实是一个这个数据治理里边的这个基础服务。它是 Linkis 里边集成的这个 DataSource。它的能力是什么能力呢？它的能力是这个数据源管理。它整个提供了一些数据源的基本服务，然后数据源提供的一些基础环境，然后数据源的一些类型，还有用户对于创建，然后还有一些数据源测试啊、数据源版本啊等等这一系列，然后过期啊这些东西，还有关于这个某个这个源数据的一些访问，然后里边可以访问基本信息、分区信息等等这一系列的东西。然后这个左侧就是它的这个架构，整个一个架构，然后 DataSource Manager， 然后基于这个数据源的管理，然后 Metadata Manager， 然后基于这个源数据的一个管理，然后整个 Metadata Manager 它有一套规范，可以集成不同的数据源类型，这是这样。然后这个为什么会这个讲这个 Atlas 呢？其实它是 Atlas 提供了一些这个关于源数据然后治理的一些这个能力，然后会集成到 Linkis 里边，所以是在这边去进行了一个介绍。然后 Atlas 它自身这个开源框架它也有一些能力，就是关于这个类型系统啊，然后关于这个图引擎，然后关于导入导出，然后关于 API， 关于事件模型，然后关于这个源数据，然后它的管理系统标签啊等等这一些能力。然后呢其实这个它的 Atlas 的一个官方架构来说的话，Linkis 只是就是集成的时候只是集成它的这个基于不同的类型，比如说 Hive 啊，比如说 Spark， 基于不同的这个 Hook 的一个外部引用，就可以基于它这个架构把它的信息拿到了。也就是说刚才介绍了一个 DataSource 一个 Atlas， 这两个其实是就是当时我这边为什么会融合到这样呢，其实就是说白了 Atlas 提供了一些DataSource 所不具备的一些能力，比如说血源，然后比如说一些多级标签那种。然后 DataSource 呢提供了一些什么呢，提供了一些数据源管理，一些源数据的一些基本能力，还有它 DataSource 足够轻量。然后这个其实是整个一个 Atlas 和 DataSource 融合的一个架构，然后整个一个融合完之后对上层的提供了一些能力。然后基于刚才说的一些这个基础能力之后，也就是刚才看到这个架构来说的话，下面其实就是数据治理三个应用，其实也是现在社区已经提了 PR， 已经是有的一个这个功能。第一个是这个资产管理，它这个是关于这个数据资产的一个这个数据展示，然后还有一些概览目录，然后一些基本信息、一些血源信息，然后这样的一个展示，基于不同的这个类型。然后这是它一个应用图。然后这个其实是这个数仓管理，然后数仓管理它里边是有一个
主题域，然后还有一些这个数仓管理分层的一些东西，还有一些统计周期，还有一些修饰词管理。然后这个它提供的什么能力？它提供的这个是数仓的一个标准的一个这个规范的一个管理，也就是说，这个数仓为后边上层，比如说指标啊，比如说一些东西，提供了一些这个标准的在底层。然后这是这个数仓的一个架构，它其实是基于这个所谓的 Linkis DataSource， 刚才的一些东西，然后这样的一个架构。然后这个是数据模型，数据模型呢，它其实是这整个这个数据治理这条线很重要的一个应用组件。它提供的能力是什么呢？它提供的能力是一个模型管理，然后基于表管理，基于指标管理，然后维度管理，然后一些这个整个度量啊，还有一些整个这样的一个管理，标签管理。它相当于把刚才咱们看到资产啊、数仓都融合到这个模型管理，以备后边开发去使用。然后这个呢，其实是另一条线，就是咱们所谓的这个数据开发这条线，它讲的是那个数据交换，其实就是所谓的异构数据，然后什么非结构数据的一些这个转换。这个其实是这个社区共建，然后就多个团队，当时我带了一部分人去参与的一些东西。整个是基于现在的这个 Linkis 这个版本，进行到一个融合。它提供了一些就是比较轻量的，比如说数据源轻量、引擎轻量。为什么轻量？因为都走的是 Linkis DataSource 和 Linkis EngineConn， 走的是 Linkis 的一个东西。然后还有基于这个整个调度的一个发布，然后调度发布走的是 DSS， 刚才咱提到的 AppCloud 的三级规范，走的是这个。然后这整个是数据交换的一个架构。它整个像 Metric Server， 然后整个是一个监控，然后 Project 的 Server， 然后它是一个项目，然后 Plugin， 然后还有 DataSource Manager， 然后还有这个 Job Manager。 DataSource 就是关于数据源管理， Job 是关于这个任务的一个管理。DataSource 它其实是更多的穿透到这个 Linkis DataSource 里边，然后 Job 里边它的细节就比较多了，因为它多支持这个不同的这个数引擎类型去进行的这个 Builder 的一个转换，因为它里边 Job 里边会有多个任务，然后最终呢转换完之后会扔到这个 Launch 里边，然后 Launch 里边它有一些这个说白了一些监控你的这个返回日志，一些状态其实都会在这里边去体现。然后 Streamis 其实是实时计算的另一个开源的一个服务组件。 Dolphinscheduler 就是当时就是它属于社区里边后融合的，原来有一个调度会有一些问题，然后就是融到这个海源调度里边，然后它相对比如就是说比较轻量，然后扩展性比较高，然后当时也就是说我这边去选择的一个东西。它这个也其实也是基于这个 AppCloud 的这个三级规范去融合的。调度就比较特殊了，调度相当于它的一个入口其实都是 DSS， 它有一个界面，DSS 界面里边去进行了一个工作流的一个融合，然后提供了一些这个一些最终的执行能力。其实说白了，它是把海豚调度的一个，它也有类型和这个 Linkis 里边这个Dolphinscheduler 的一个 client 进行了一个融合。
也就是说拉起它的一个这个 Linux 的这个 client 去进行最终落地去执行任务。这是融合的一个效果图。然后这是它的这个整个融合的这个一个嵌套的一个，也是基于这个 iframe 嵌套的一个东西。到此其实是我把整个就是数据治理啊、数据开发的一些关键的一个组件，大概说了一下。其实它整个就是这张图现在其实是整个就是。都已经在社区，就是这些英文名组件名其实都已经在这个社区开源了。它这整个是其实是把这个分析需求研发，然后这个交付运维能力都给串联起来了，把整个这个咱们日常的大数据的一个正规的一个开发流程给串联起来了。比如说从左侧来说呢，比如说分析它的资产，然后数仓，然后它的模型，整个其实是为了提供什么？提供了了解数据和分析数据一个能力。也就是说，你基于资产，基于模型，然后其实是有指标的一个东西。你现有多少指标？你的指标的一个情况，还有你是否新增指标，是否复用指标等等。然后你基于资产的一个表管理。然后它里边的一些血缘信息，然后一些这个基本信息，这些字段信息，其实这个东西你基于这个分析人员之后呢，你可以生成这个一定的需求，然后需求之后呢，你生成指标，然后指标里边进行一些分级，然后指标最终会落地到这个数据模型里边，它有表管理，表管理里边它会绑定，也就是说我基于这个字段的一些绑定指标，绑定维度，绑定度量等等这一些东西，然后最终它有一些这个分层，还有一些这个主题域，然后类型，这些综合的一个信息会落地成逻辑表，然后放到我们的这个数仓系统里边，也就是模型中心。然后放到模型中心之后呢，这个模型中心其实是为了后边咱们整个研发这条线，就是数据开发这条线，就是第三个中间这个数据开发这条线去使用。它里边比如说交换呀、DSS， 然后实时计算，然后数据质量，它里边去使用。它这个DSS 是一个中心点，是一个整个融合所有组件的一个中心点，它可以基于咱们前面所说的这个规范去融合进去，这些开发组件之后，把这个刚才咱们模型中心提供的这些逻辑概念、逻辑表概念，给这个变成一个类似 DAJ 的一个工作流画布的一个节点信息。然后最终呢，其实是这个放到 API service， 然后比如说这个数据服务里边，然后最终呢，这些日常任务其实都是发布到这个调度里边。说一下这个展望吧，基本上刚才说的这个图，基本上其实是一个很关键的图，它。就是把我这几年整个社区级别的这些开发、二次开发，然后参与的开发，整个都给串联起来了。然后整个展望呢，其实因为它比较大而全，涉及面很多，然后必然有很多细节没有兼顾到，其实也是后边其实也是这些综合能力的一个提升，然后还有一些这个组件的一些优化。让更多的这个组件进入到 Apache 当中。就是我整个参与了这么长时间，其实对这整个的一些开源的一些理解，一些精神上的理解，整个其实说刚才提到这个
所有的主组件呢，其实都已经放到这个社区里边了，可以让更多的朋友去加入，然后去使用，然后或者参与共建等等吧。其实我对于开源的这个理解呢，其实开源社区它更多的是一个让产品灵魂的本质其实就是在开源，产品的这个本质其实灵魂的本质其实都在这儿，技术道其实道都在这儿。然后你像公司级别的还是有一些这个没有它的一些就是一些展望或面儿啊更广，其实我更多的就是参与这么长时间呢，到现在依然还这么有激情的继续参与下去，其实更多的是这个基于这个道，也就是说这个精神上的一个认可，然后也就是参与这么长时间也认识了更多的朋友，也学到了很多，然后也反馈社区，期待后边我这个继续参与，然后期待更多朋友加入，咱们互相学习。今天到这儿，好，谢谢大家。